许多人都有飞蚊症的困扰，一下子有，一下子没有，好像在捉迷藏。心情一烦它就来，有时如下雨，还伴随着闪电。在飞蚊症的3大成因当中，最紧急又令人害怕的是病理性飞蚊症，包括出现急性玻璃体剥离、眼睛的更年期，另一是全身性有病的飞蚊。华人健康网健康小学堂特别邀请到中国医药大学新竹附设医院眼科部主任陈银山主讲飞蚊症需要看医师吗？告诉大家不可轻忽飞蚊症的并发急症，以及如何自保与自救。飞蚊症发生的时候呢，病患的主诉呢主要会有2个，一个就是看到有点，第二个的话就看到眼睛前面呢感觉有光线在闪。那第一个叫做有点或者说线产生呢，这个叫做内视现象。内视现象就是眼睛的视网膜看到眼睛里面玻璃体呢，它有一些杂质在前面呢被视网膜看到，那这个就是病人的主诉，叫做飞蚊症。但是医生的眼光来讲的话，这个就是所谓的视网膜的内视现象。那另外一个病人会讲说，好像旁边有这个亮的东西在闪一闪一闪，那这个东西呢，就是所谓的光视现象，也就是说视网膜表达出他看到光的现象。玻璃体剥离跟视网膜剥离2个是不一样的哦。玻璃体连着视网膜，那玻璃体剥离就是玻璃体呢跟视网膜呢分开。它在分开的时候呢，有的地方呢，它会藕断丝连，它会连在视网膜上面。那这个就会造成什么呢？叫做所谓的玻璃体的不完全剥离。不完全剥离是危险的，它拉到视网膜的时候呢，它有些会造成出血，会造成视网膜的裂孔，会造成视网膜剥离。当玻璃体跟视网膜2个完全分开的时候呢，那玻璃体不会造成视网膜的一些影响啊，这个时候它的危险期呢就消除了，就是所谓的急性玻璃体剥离那它会造成视网膜剥离。那么事实上面还有一些病理性的飞蚊呢，它除了玻璃体剥离造成以外呢，它还会有全身性的一些症状例如说它有所谓的糖尿病啦、高血压啦、眼睛中风啦，它这些东西如果它造成出血的时候呢，它也会造成视网膜感觉到飞蚊症很多，这个就是所谓的病理性飞蚊。有飞蚊症或者有所谓的光视现象的时候，要赶快就医呢。其实眼科有几个比较高危险的族群，第一个就是高度近视。那高度近视的话，近视800度以上。那现在 WHO 的规定是说，近视500就已经是算高度近视了。度数深的人，其实呢，他的玻璃体的退化会来得早。第二个就是开过白内障，他把这个水晶体移除了以后呢，他会放一个很透明、很薄的这个人工水晶体。这个时候呢，它就不会有产生后面阻挡玻璃体移动的一个作用。那这个时候呢，也很容易造成网膜剥离。第3个就是外伤，也就是说眼睛最怕就是受伤。眼睛外伤的时候呢，往往会造成玻璃体跟视网膜的拉扯。它在拉扯的时候呢，往往会造成视网膜会破一个洞，然后呢，甚至于网膜剥离。另外呢，就是3高的族群，高血糖、高血压、高胆固醇的病患呢，它有的时候呢就会造成眼底出血，甚至于造成眼睛中风。那这个时候都会造成所谓的病理性飞蚊大量的增加。那这个时候的话，就应该赶快去看医生。对于飞蚊的话，不管病人的主诉怎么样呢，其实回归到眼科来做散瞳眼底检查是最重要的。没有最健康，只会更健康。快上 LINE 加入好友 Top One Health。